每当我对治病这件事情燃起了一点点的希望，现实总会让我跌回深渊。治病、解脱，难道真的不应该再抱有任何的期待？ 也许爱总会有时差，难辨真假。想抓住尾。 我友说，我犯病后被一个人抱了一会儿，然后就醒了。怎么会这样？难道病情真的好转了？是不是跟抱我的这个人有关系？啊？这个人是谁呢？哎，对，崔医生，他之前不是半天都醒不过来吗？这次就几分钟。哎，对对对，就几分钟他就醒了。哎，行行谢谢崔医生，啊，谢谢啊，拜拜。 我的病真的有救？真的，你之前哪次那么快醒过来？而且崔医生他都说了，你的病有好转。哎，你还别说，啊，在人怀里睡了一下，病就好了。我看呀，你是找到你的那个命中注定。不会吧？ 哎，你妈呢？刚才那姑娘，我是不是在哪见过？大哥，你行不行啊？人已经交给保安处了，你不就抱人家姑娘一下？怎么还跟这儿坐？哎，不过这话说回来，抱你那人谁啊？ 十一参加水镜发布，方言，你过来看一下。哎，我看到那个人的背影，穿的就是这套衣服。这个人不是十一吗？方言被十一抱了，然后方言的病就好了。哎，不会这么巧吧？我的天哪！怎么可能？哈哈哈！怎么不可能？你看这身材，看这气质。 不是十一是谁啊？就是，我觉得咱们应该先见到十一，再做下一步打算。方言嗯，嗯，你不是有一个什么那个微博小号叫“音将”是吧？你就直接给他发私信，问他需不需要电影配演员，嗯，就用工作的口气，非常的完美、合理、正当，是不是？这个有道理啊。Yes。嗯。嗯 别弄了，真是！嗯这个方法真的可以。别看我、啊，不可能。你呢，就在这儿好好想想怎么给他发私信的事儿。美琳，拿着我衣服。好嘞。哦，千万不要偷懒，好好做功课，回来我检查。嗯。方言，这次就是找到你命中注定的解药，加油！拜拜。来。乱说什么呀？ 这个是，可是我。